歡迎大家回到2026年馬年這個流年的 topic again。我們有安雅老師 ，Welcome back， 大家好。然後上一集呢，我們講到你如果行走在灰色地帶，對，挨的出來偷吃有豔遇的男女都好，還有就是做壞事的，你們要小心，因為你們會被大幅度的曝光。然後呢，就是當然有這麼一個問題存在，我們要怎樣去避開，或者是說有什麼好的辦法能夠幫助我們在2026年更過得舒適一點、開心一點？偷吃的話有什麼方法可以避開？不要讓你的頻道是告訴大家怎麼偷吃的嗎？沒有，因為剛才其實我們有聊到說你在感情上非常的有潔癖，有自己的規矩。然後不可以，你的 borderline 很緊，对，就是他叫我要放鬆一點，對，所以其實你就做我另一半還蠻辛苦了，是什麼那個？因為我畢竟對自己要求都這麼高。你看有的人自己要求高，就是比如說啊，那個手機裡面有多少個異性朋友，你發什麼信息要看一下，還好啊，就這種就是很多的 borderline， 每個人的點不一樣，那你其實是要求对自己要求嚴苛，当然对另一半要求也是同樣的，盡量改變一下自己。其實我大概也懂自己有什麼問題了。對，我們講說，其實知道自己的問題，這個是第一步。那最難的就是去改變，因為我們其實講性格決定命運，性格是最難改的。我覺得，因為如果你出來社會太久了，就是被社會毒打過後，你可以跟就是日常生活你的性格去慢慢的磨合。是，就以前的我可能會很在意很多，或者是很執着這些情感的東西。可是現在我相對來講就有好一些。对，絕對有改變的人很多。就是被現實所鞭打之後的成果。對啊，因為極其浪費時間。對，那我們其實在上一集有談到說關於身宮的概念嘛。我們講說身宮其實是像你怎麼去你人生的個人的價值在的地方，但是很多人會覺得說，好像為什麼我現在的人的狀態或者我在乎的東西，好像跟我小時候不一樣了？不是應該會變的嗎？對，為什麼會變？其實就是因為身宮它發力的時間點不一樣，而且每個人都不一樣的。因為有的人你可能到40多歲還察覺不到自己的身宮，那有的人10幾歲就會察覺到。那這個原因其實在於，就是說身宮它需要的是你這個人能夠獨立，脫離了你的原始的家庭、原生家庭，然後自己能夠掌控自己人生的時候，它才會發力，它才會有作用出現。所以如果說你想想看，一個媽寶男每天都是聽媽媽怎麼樣安排，然後媽媽說什麼就是什麼，那你覺得他要什麼多大的年齡才會掌控自己的人生？應該是一直都不會，除非他老媽子走了。对，可能他到50歲他才有所感覺，因為他的人生一直被別人所掌控啊。那如果有的人他一直父母不給力，或者父母幫不到什麼，他下面又有弟弟妹妹，然後從小出去打拼，他可能10幾歲20出頭，他就真的是這樣，他就已經对。像我是10多歲就已經脫離了那個原生家庭的照顧、庇佑、掌控，你自己能夠掌握你的人生，所以你從10幾歲的時候，感情就影響到你了。真的，你這樣子講很有道理啊。是，所以這個是怎麼樣去避免呢？就是OK， 我現在知道我自己的弱點，就是特別的在意執着這件事，所以是要看開一點嗎？對，所以你就是經過這個社會的毒打和現實的衝擊之後，才慢慢學會嘛。那我們學命理就是你要避免這條路，它可以避免的，你知道过后就可以避免。对，明明知道我戀愛腦，明明知道我總是遇到渣男，那我就不要嘛。哦，原來是這樣。對，那我就控制自己，好，我不要上頭，不要，我轉移注意力。但是我們常常講，就是很多東西是你很難控制的，這個就是修行，你要去修行。我覺得自己的情緒和自己的思維、行為這些可以控制，但是別人的話就控制不了。渣男要來靠近你，你不要那個對，我可以 say no。對，你可以 say no， 对吧？是，就是這樣。所以在2026年，剛才我們講到說廉貞化忌嘛，
所有的關係規矩會被打亂，很多東西會曝光。在2026年，你要怎麼去保護自己？同時，我知道你的頻道的很多人對玄學、對這種什麼下法、對下降頭蠻感興趣。原來在紫微斗數裡面是可以教你們去如何避免的。來，那2026年其實這個問題也會比較大的爆發，很多人可能會覺得說，喂，我好像哪裡卡卡的，是不是被人下降頭，還是被人下法怎麼樣？首先有一點，當你的靈魂不穩定的时候，你當然很容易被人利用嘛。所以我們要強化自己的靈魂，什麼意思？就是不要飄忽不定，在你的情緒上、你的思維上、你的想法上，這是第一點。你要做到你很堅定，然後不那麼容易被影響。比如說，你可能覺得一個問題受傷或者受到挫敗之後，你會很容易慌，然後很容易這邊求我要怎麼辦，那邊求我要怎麼辦？那你這個就屬於靈魂不穩定的狀態，別人就很容易攻擊你。而且你會在2026年被夸大，因為這個原本就是失去自立和秩序的秩序的一年，法律的一年。所以你要讓自己的內心核心更穩定，然後堅持自己覺得規矩的事情、正確的事情，不要被旁邊所影響，這是第一。那第二呢？我們中醫常講肝藏魂，你的肝臟裡面藏着你的靈魂，所以大家要早睡，然後要好好的護肝養肝，对，保護肝臟，因為這一點很重要，讓你的靈魂也得到一個好好的休息，讓你的靈魂也能夠很穩定。有什麼就是除了生活作息以外，還有就是內心的內核要夠穩定以外，這樣有什麼方法可以通過紫微去避免被人下法嗎？這些當然，紫微斗數可以看到你什麼時候很容易被人下法，並且可能已經被下法了。哦，這個還可以看到，可以看到。要看什麼的嗎？可以知道嗎？對，因為這個可以看，比如說剛才我們上一集有講到福德宮嘛。哦，是看福德宮。OK，你的福德宮裡面可能有天巫、陰煞、華蓋這些星曜的話，那可能很容易被下法。包括2026年廉貞化忌，所以廉貞化忌也是其中一個點。對，因為廉貞是一個磁場很強的星曜，當你的磁場不穩定的時候，我們說化忌就是不穩定嘛，不 balance 嘛。當它化忌不 balance 的時候，就很容易被侵入一些。還有就是可能大家在新年的時候，或者是在來臨的時候，想要去求一個什麼東西放在家裡面，比如開光這些嗎？開光或者辟邪之類的，大家可能也要稍微注意一下，你到底請的是什么。所以以下他講的那個幾個星，什麼天巫、陰煞、華蓋這些小星星在你的福德宮或者是田宅宮，甚至命宮都有可能。大家要注意咯，對，你們可以上網去 download APP， 然後自己 check 這3個。對，或者來上課啦，來上課你自己能夠掌握，因為你可以算到什麼年份，甚至是月份或者是哪一天那個時候運氣特別的差，還是你的靈魂特別的不穩定，那你可能就要小心一點，不要去一些特別陰暗的地方，還是特別奇怪的地方。然後避免也要做壞事，就是你今年會被暴露對行蹤各種各樣不好的。所以我們講說當你想要求一個東西回家的時候，你真的就是要注意你請回來的是什麼。當我們說你渴求你的靈魂被打開的時候，或者說你的心被打開的時候，你就很容易受到外界的攻擊嘛。就可能你的心打開的意圖是好的，可是同時間你會招來好與不好的，所以大家要明知的去做選擇。對，要非常就是你覺得說這個東西讓你舒不舒服？說白一點，比如說你去到一個廟或者什麼，它到底讓你舒不舒服？它到底是陰暗的，它到底是昏昏暗暗的？可是如果去陰廟，不是應該昏昏暗暗的嗎？沒有陰廟有很光明，有些廟是很大的，它很正。因為有一些是陰廟，他們就是要暗暗這樣子。對，所以那個就要注意。所以他流年這一個所謂的運勢不好，就盡量避免去這種陰暗的地方，是找一些比較光明磊落的
大型的，你的任何的宗教信仰都可以。所以这個教我們如何去觀察自己的命宮啊，什麼福德宮之類的，去避免這些什麼下法之類的。對，因為有的時候是其實你可能他跟到你的家裡了，就是在你的田宅宮，也就是所謂的風水不好，你家裡面風水怪怪的。那還有就是我們講到說，既然廉貞化忌，它一定也有一個好的東西。所以在2026年是天同化祿，祿隨忌走，所以我們這個天同化祿可以去補廉貞化忌。怎麼說呢？那首先剛才我們講了廉貞是規矩嘛、規則嘛、法律嘛、條文嘛，那天同是什麼？聽上天这個名字就好像很可愛啊，天同赤子之心，小孩子開心。那小孩子為什麼？我們常常講童言無忌，或者小孩子他好像他此刻很生氣，可是可能一下子他就忘記了剛才為什麼生氣，發生什麼事情。的確。所以我們2026年要學習小孩子的這個特質，就是有什麼問題你就放寬心，就不要總記到自己的心裡還是腦海裡進行一個內耗。有什麼事情惹你啊，你就心裡告訴自己3個字：沒關係。所以2026年你可以適合去，比如說學習、提升自己，然後也可以出去旅遊，讓自己開心。因為你開心的時候，你才不會去關注到那些奇奇怪怪的點。像我沒錢去旅遊，每天要打工的話怎麼辦？那你就可以在家看劇啊。就做一點讓自己內耗的事情，是讓自己開心的事情。說白一點，就是要躺平寬心。躺平和寬心，明白了。所以如果別人說，你為什麼這麼懶？那你講2026年很適合躺平啊，但是就是要注意一點，懶的時候容易堆積。就是要適當的去躺平。對，像我這一種，容易堆積肥肉，就是容易堆積脂肪，所以我是唯一一個躺平過後還會瘦的人。你們是如何做到？你們要告訴我如何躺平可以增肥，因為我躺平過後絕對會暴瘦。你應該是要告訴大家如何躺平能夠減肥。你應該這個PO出來，大家應該很喜歡。不知道，就是你睡多了就不怎麼吃，就很自然會瘦吧。那你看，重點就是你不怎麼吃。2026年大家是一個可能很喜歡追尋美食的這樣的一個過程。真的嗎？哇，叫我要多吃點啊，今年。對，所以那你吃多就会長胖嘛。那睡覺其實是減肥的，因為它的新陳代謝會提高。對啊，所以就是你說的躺平會增肥，我就想，你睡覺的時候吃嗎？還是怎樣？今年我會吃多一點，就是我覺得我太瘦了現在。所以我們2026大家一起努力，大家一起躺平寬心，當然要適度啦。不能成為懶惰，不是你懶惰的理由，只是讓你不要去糾結一些奇怪的關係和奇怪的規則，然後就是你把你自己的東西做好，然後讓自己舒心開心，因為2026會越來越多奇怪的事情發生。奇怪，就是世界各地會有混亂的，會有戰爭嗎？會有戰爭嗎？看什麼叫做戰爭，因為如果你是說打仗的這種是戰爭，還是說互相攻擊是戰爭，還是說其實打仗吧？會有世界第3大戰嗎？會有世界第3大戰嗎？很多人其實講世界第3大戰其實是一種 AI 的戰爭，就是經濟上的，不是屬於那種對兵力火力這種東西，因為像這種兵火相間的東西還是比較發生在局部，它很難形成大規模的戰爭，因為現在的戰爭已經慢慢趨向於各種經濟控制、經濟呀，還有技術啊這方面的問題。对，會有是這樣。所以很多怪事呢，就是如果你們覺得毛的什麼不順暢的，我覺得大家可以考慮來上這一個課程吧。對，因為畢竟可以教大家如何防備。就是我本身呢，比較想了解一下這個課程的價錢啊，還有課程的這個流程啊，形式對不對？對。那我們的這個課程比較特別，因為我知道說大家其實有很多東西需要去負責，還有開銷很大，所以我們是按月訂閱制，所以你每個月還錢，你不用一次性把整個 term 的錢
歡玩，這是一個。另外在課程的內容上呢，我們是每周1次，然後呢每次2個小時到2個半小時，除了有線上的 PPT， 然後老師直播上課之外呢，還會有線下的作業。因為你上完課之後，老師怎麼知道你懂不懂？所以你還有作業，那作業需要按时交，老師會批改。同時有任何的問題，你都可以在群裡面私訊老師。好害怕，好害怕，很有壓力，是不是？因為我是學渣。其實你是那種你要目標認定的，你就會很努力的學啊。哦，对，一般目標不認定，我就當沒看到。對呀，anyway， 希望大家能夠跟 Alicia 來做同學，然後大家一起彼此的去push 大家。对，自己價錢你們可以直接去問安妍老師，點擊他的 IG， 然後跟他聯繫就行。對 ，WhatsApp 我也可以。然後我們希望大家都能夠線上見啦。好啊，他已經說了好多避免踩雷的東西，大家就要小心咯。然後我們今天就講到這裡了。我相信現在時間也差不多是新年期間。所以呢，就希望大家馬年馬到功成，馬上暴富，是身體健康。歡迎你再來我的頻道，謝謝大家，希望大家。你要祝我的觀眾幾句嗎？好，一帆風順，2龍戲珠，3陽開泰，4季平安，5福臨門，6大順，7星高照，8方來財，9合一心，10全10美。哇，厲害厲害！好，希望大家馬年都順順利利的，然後大家都能夠開開心心的度過這個被持續打亂的一年。拜拜，拜拜。時間的輕拍，心欲完成空，一對一進式，犧牲化作光流動。